小男孩捡到一张超大蛇皮，拿起来后左看看右看看，但还是有点懵，因为他从小在森林长大，却从没见过这东西。但他没有在意，放下蛇皮后就走入了丛林深处。殊不知自己已经踏入了巨蟒的地盘。他爬到一棵大树上，周围的气氛突然就变得诡异。男孩感觉不妙，并有点慌张。就在这时，森林中最大的巨蟒突然出现在面前，并且还张口说话。What are you doing so deep in the jungle? This is my home. 巨蟒逐渐靠近，双眼仿佛散发着魔力。男孩对视后，整个人变得恍惚，甚至忘记了逃跑。巨蟒说自己是森林的巫师，随后从他的眼睛里，男孩竟看到了自己的身世。原来在男孩小时候，父亲出门旅行，带他在山洞过夜，谁知一只恶虎找上门来，父亲拿着火把全力反抗，但最终还是惨遭恶虎杀害，而恶虎也被火把弄瞎了一只眼，随后就害怕的逃跑了。小男孩也因此捡回一条命。他独自一人走出洞口，谁知下一刻，丛林中竟又走出一只黑豹。黑豹走到小男孩面前，但小男孩不仅不怕，反而摸了上去。这只黑豹心地善良，最终留下了小男孩，并把男孩交给强大的狼群，而黑豹则成了男孩的森林导师。在狼群的依托下，小男孩得以在危险的森林下存活，也渐渐学会狼的习性。可惜好景不长，那头恶虎终究还是发现了他。这一年，森林里遇上了旱灾，河床中的和平岩露出了水面。这个和平岩是河床下的一颗石头，当和平岩露出水面，也就意味着森林遭遇干旱。在此期间，所有动物要和平共处，一起度过难关。森林中的动物全都来到这里喝水，男孩也跟着狼群来到这里。他像人类一样用水瓢接水，一时间引得所有动物纷纷侧目。人和动物最大区别就是使用工具。就在这时，动物们突然警惕，原来是那头恶虎也来喝水了。男孩害怕地躲在狼王身后，但还是被恶虎嗅到了味道。恶虎靠了过来，他威胁狼群把男孩交出来，但狼群们团结一致，并不给面子。Mowgli belongs to my pack, Shere Khan. Mowgli? They've given it a name. We came to adopt man into the jungle. He's just a cub. Does my face not remind you of what a grown man can do? 恶虎的瞎眼正是男孩父亲所赐，他蠢蠢欲动，但是鉴于现在是休战期，恶虎最终没有动手。他放下狠话，旱季很快就将过去，到时候便是狼群和男孩的死期。 But ask yourselves, how many lives is a man cub worth? 在此不久后，雨季果然降临了，森林内再次重现生机。不久后，和平岩也将被水淹没。对于恶虎的威胁，狼群开始重视，并在雨天展开议会。一时间吵得不可开交。关键时刻，男孩主动站了出来，他并不想看到大家受到伤害，并说到自己会离开狼群。黑豹作为男孩的导师，他知道只有回到人类村庄，男孩的安全才能得到保障，而护送男孩的任务也由黑豹执行。行路途中，他们偶遇到了大象，一人一豹立马下跪行礼，因为大象是森林的创造者，在森林中宛如神明般的存在，任何动物见到都要低头行礼。目送大象离开后，他们继续上路。不久后便来到一处草原，但突然间黑豹警惕了起来，仿佛嗅到一股杀气袭来。Down. What, now we have to bow to the buffalo too? 恶虎突然袭击，黑豹不顾危险上前拖住，但两者实力差距太大，随即就被恶虎一掌拍晕。恶虎转身就追向前方的男孩，他的速度很快，男孩根本跑不过他，眼看就要被追上，一群野牛突然出现撞倒恶虎，男孩趁此机会猛地一跳，安全滑进一个土沟里。他抬头一看，发现杀人恶虎就在上面，而恶虎也虎视眈眈发现了他。男孩很清楚，等牛群全部跑过去，恶虎就会冲下来把他杀了。这时他索性心一横，直接跳起抓住了一头野牛，随后搭着顺风车逃离了这里。事后，气急败坏的恶虎找上狼王，逼问男孩的去处，而狼王低估了恶虎的狠毒，以为把男孩送走就没事了。 Well, I guess it's done then. Back out! 恶虎把狼王残忍杀害并接管了狼群，他相信男孩知道此事一定会回来，而一路逃命的男孩也不轻松。他在森林深处遇上了巨蟒，巨蟒将其迷惑并缠住了他，张开巨口准备将其吞下。